厦门有座岛，每当涨潮水涌，浪击礁石，声似擂鼓，其名为鼓浪屿。行走在鼓浪屿的街巷中，轻抚红砖石墙的皱纹，历史的风沙把他们塑造成一个个庄严的老人，夹道矗立，默默地凝望着路中间流淌的时间。废旧的灯塔遥望着海面，百年的沧桑见证了多少事物的离去，此刻又在守望谁的归来。鼓浪屿是一个读不完的故事，有故事便造就文艺气息，纯粹的艺术给人以视觉的审美，故事则给人以无限的遐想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小而智巧，小而智精，仿佛是一个可以拿在手上把玩的雪景球。长长的隧道涂鸦，是少年在倾诉自己的青春。中西式的建筑，是年迈的老人在讲述历史的年轮。无论细细雕琢的石刻，还是店里琳琅满目的小饰品，都让人感受到精巧之美。细数树荫下的光斑，那也许是另一个宇宙的日与月。世间之景，
皆因人而有灵气。人之于鼓浪屿，如同风景油画中最灵性的一笔点缀。土生土长的人们在这里演绎他们的人生，慕名而来的人们在此地宣示他们的幸福。